对，就这样，它会圆一点。这样。你会吗？风早，巧巧，你来了。风早，他是谁啊？他，是我朋友。风早，过来，过来。怎么了？你还会做陶艺啊？你要学啊，我可以教你啊。好啊。可是你今天怎么没来啊？你和他们在做什么？我在帮他们做花瓶啊。风草，你真的不能再这么下去了。怎么了？你没必要对所有人都那么好，这样反而会让自己和对方都有压力，明白吗？你在说什么？他们找我帮忙，肯定是需要我的帮助啊。事情哪有那么简单啊？不好意思，两位花花，风早现在很忙，没时间招待你们，没有时间了，走了走了走了。这谁呀？干嘛那么凶？风早，不是我在吗？没有时间了。好了好了好了，晚上的事情再说。晚上的事情晚上说。好了，走了走了走了走走走走。晚上再来啊。风早，你就这么想当中央空调吗？我没这个意思。从今天开始，你不准再随便答应别的女孩子的请求了，要不然你再这样下去会永远单身的。这个世界上没有哪个女生会喜欢自己的男朋友是中央空调温暖所有人的，知道吗？我知道了。